大劈價！土瓜灣浙江街地鋪減價600萬，6月限定叫價1300萬，回報4.7厘，機不可失。WhatsApp 62067091啦。物業位置距離港鐵土瓜灣站 D2 出口約1分鐘步程。土瓜灣為人口密集地區，當區居民對民生及飲食商鋪需求殷切，加上附近新型住宅，令更多特色小店進駐，有助吸引外區客源及提升當區消費力。該鋪位亦鄰近7個市建局重建地盤，重建總樓面面積達245萬平方尺，預計將提供超過4000個住宅單位及40萬平方尺商業樓面面積。落成後，預計土瓜灣將會耳目一新，鋪位價值有望進一步提升。買鋪唔使煩，買入盛匯商鋪只需每月租金5% 費用，可享一系列售後服務。